前面讲过 performance indices， 那你知道说有各式各样的 performance indices， 但是这个你怎么样给你一个分类器，或者给你一套训练分类器、测试分类器的方法，你怎么样能够很快的，或者应该讲很准确的把它的performance indices 算出来？他又不让我画笔画不太出来，我不知道这是什么问题呀好，那 performance evaluation 呢，其实就是要把 performance index 或者 figure of merit 把它算出来那要能够很稳定的、很准确把它预估出来那它可以用来做各式各样的事情，比如说比较两个 model 的 performance 然后找出重要的 feature 等等，那决定 model 的 complexity 等等，这些都非常重要。那这边有一个 typical 的 performance indices 比如说我们这个上一节讲过，这边很快带一下比如说对分类器来讲，它的 accuracy 要越高越好，对 recognition rate 来讲，它要越高越好我想一个往上比就是越大越好，那中文或者是你可以讲它叫做望大，希望它变得越大越好。那 error rate 就是望小，越小越好。这边 precision、recall、F major 都是越大越好。那 AURC 和 AUPRC 也都是这样，越大越好。但对 regression 来讲，分类对于回归来讲，我们希望它的 root mean square error 是越小越好，或是 MAE 越小越好，但 R square 是确实要越大越好所以你要先定义你的 performance index， 才能知道说你要希望它变大还是希望它变小那在这里呢，我们常常会用很多类似的名词。我们常常讲说一个 model， 通常讲 model 指的就是可能是一个分类器，可能是一个回归器那但是我们这边又会 focus on classification， 所以 model 指的就是分类器。那 recognition rate 和 accuracy 实际上是同义词我们讲到 design time， 在设计的时候指的就是我们对资料进行训练，进行 validation。当我们到 run time 的时候，对资料进行测试这个是分别在设计的时候做的事情和真正执行的时候、应用的时候做的事情是不一样的。那 performance indices 其实如果仔细讲呢，可以分成两类两大块，一种是它的这个不见得这边写的是 recognition rate， 实际上就是它的 performance indices 的话，应该讲的是这边指的是它的这个效能也不太对这应该讲它是叫做效度就是如何得到这些效度。第二个是呢，它的计算时间，计算时间要越快越好，这些都算是 performance indices。但是我们通常 focus 在第一样计算快慢这件事情，我们就暂时不理它，因为计算快慢有时候跟你的平台、跟你的 GPU 有关系那所以呢，我们通常讲的 all focus is 这边虽然写的是 recognition rate， 实际上指的是 in general， 是 any PI譬如说 AURC 是 AUPRC， 或是F major 都可以，都是我们当成我们的一个拿来使用的 performance index， 然后是需要用什么样一个 procedure 来把它推导出来那这些推导出来的 accuracy 呢，或是我们推导出来的 PI 呢，会是 depends on 你不同的 data partitioning 的方法，以及它 model 的 type 和 model 的 complexity。现在这边讲的有点糊但是后面会越来越清楚比如说我们常碰到讲说什么叫 underfitting、overfitting 我们看 regression 的例子，这边就是 regression 的例子给你 XY 座位上面有好几个点，请你用一条曲线要想办法通过这几个点，越接近越好那最左边呢叫 underfitting， 比如说你可以看出来这几个点明明是弯弯的嘛，那你想要用一条直线去逼近它，其实是做的不好，表示你的 model 能力有限所以叫 underfitting。那如果 just right 是类似这个样子一条曲线在那里，
抓出一个大趋势哦。但是如果像右边，你又会变成 overfitting， 你想办法要经过每一个点，这条曲线就歪歪扭扭，经过每一个点哦。最典型的范例，假设有10个点，那你是不是用一个 order 等于9的多项式 polynomial， 刚好就可以经过每一个点？那这个点就会扭来扭去，你这条曲线就会扭来扭去，其实这就不是你要的，这叫做 overfitting。那同样的，如果对分类器来讲，左边呢，你可以看到绿色的点和红色的点啊，它有一个 decision boundary。如果你要用直线来逼近这个 decision boundary， 你会发觉它是 underfitting， 表示这个直线能力有限嘛，但是它明明是弯的啊，哦。那如果你用一条抛物线，just right， 这可能就是刚好我要的哦。但是我也可以用一条很奇怪的 decision boundary， 歪歪扭扭，我把每一点都分开来，但是这不见得是你要的，这变成说这些点上面可能多多少少有些杂讯在上面。你希望你的decision boundary是越平滑越好，而不是这样弯弯扭扭。所以呢，我们如何决定这个分类器的复杂度，它的 complexity， 就会决定说它到底是 underfitting 还是 just right 还是 overfitting。那我们这边的 performance evaluation 从头到尾就希望能够利用我们这个通常叫 K4 的 cross validation 的方式，来找出来最适合某一个分类器的复杂度，然后能够让资料和 model 之间做到 just right。那要进行这件事情的方法呢？假设你的资料够多哦，有一个最典型的方法叫 canonical data partition 或 dataset partition。那它的做法呢，是我把所有的资料，你给我所有的训练资料哦，所有的训练资料是有包含标准答案，我先一刀把它切开来，切成右边是 test set， 左边是 training 加 validation。那 test set 呢，我就完全不能拿来进行 training 哦，所以这边只是 for final model evaluation。假设你用左边的资料把 model 建构出来后，那你只能拿 test set 来 evaluate 它最后效果有多好 ，evaluate 完就结束了，你不能再做任何的调整哦。然后左边这边呢，就是有分，有时候有人把这整块也叫 training set。但是真正在用的时候 ，training set 又会切成真正的 training 和做 validation。那这边的 training set 做什么用呢？做 model construction， 你要建构一个 model 出来，你可以做 quadratic classifier、naive Bayes classifier， 你可以做一个类神经网络，反正你就建构一个 model 出来哦。那 validation set 在做什么用呢？你这个 model 呢，其实是应该建构不止一个，你可能建构10个 model 出来，但是 model 呢由简单到复杂。接着你把 validation set 丢进去，所以这时候呢，你可以拿 validation set 来进行 model 的 evaluation， 看它效果有多好。然后 selection 最后要选出一个 model 出来，这个 model 的 complexity 就是最后你要的 complexity。哦，所以 training validation test 实际上只有 training 来真正拿这个 training set 来建构一个模型，后面都是在评估后面这个评估模型哦，这边整个 validation 会评估挑出一个最好模型出来，那用这个最好模型来测试你的 test set， 哦，整个流程大概是这个样子哦。那这个是基本款，基本款意思是说你资料量要够大才有办法做。那后面讲到有简化款，也有豪华版哦，就看你要怎么样拿这 dataset 来做各式各样的应用哦。所以反正记得一件事情哦 ，quiz 问你说 training set 它只能用来做 model construction， 建造出一个 model 出来，或建造出好几个 model 出来，因为不同的 model 有不同的 complexity 哦。validation set 是来做 model evaluation and selection。假设你前面建构10个 model 出来，那也就是 evaluate 这10个 model 效果各有多好，从其中挑一个 model 出来。哦，那挑一个有时候不是挑一个 model 出来，是挑一个 model 的 complexity 出来。哦，那这个后面会讲得更清楚。那 model 的 complexity 出来后，你用 test 再做最后的 model 的 evaluation。好，这边叫 usage scenarios。哦，这个
譬如说，哦，我叫你说啊，你帮我做一个分类器出来好了，那我会给你training set， 我会给你一个 training set， 一组 training set， 但是我的 test set 我是收起来不让你看，哦，那你就可以把 training set 再把它切分成真正的 training set 和一个 validation set， 然后再用training set 去建构出10个 model 哦。我举一个例子，假设说你是要做一个多项式拟合，哦，几点你要找出一个多项式出来，那你这样不晓得多项式要几个 order 比较好 ，order 可能等于1，等于2，等于3，可能等于10啊，所以你这 training set 你就可以建造出10个 model 出来 ，order 分别等于1，等于2，等于3，等于1就是一条线性方程式，等于2就是抛物线，等于3就是一个3次的方程式啊，你可以建构出10个 model 出来，那用这个 validation set 去测说。到底 model 的 order 等于多少会最好？比如等于3会得到最好的结果，那你就决定说好，那我就是利用 order 等于3的 polynomial， 然后把前面的 training set 和 validation set 全部合起来，建构出一个order 等于3的 polynomial， 最后你把 test set 丢进去，那你就知道说哦，它的 root mean square error 等于多少，到这里就结束了。所以前面你可以做很多事情啊，决定 order 啊，不管你怎么决定，最后呢，你是把这个 order 或是 complexity 固定下来，然后把所有的资料，所有你可以拿到的 training set 丢进去，然后得到一个 model， 最后 test set 只能用来做 evaluation。那同样方式你要进行这个 stock prediction 哦，这个又是在金融里面常常碰到的哦，你就是到了今天哦，过去时间到，我说这一点是时间轴在这里，这是 today 今天，你可以用过去这边所有的从这里往前看，这边都是 historical data， 过去的历史资料你通通有，过去台积电30年来的资料全部都抓得到，请问你预测明天会涨还是会跌？哦，那真的到了明天你就知道会涨会跌的嘛。哦，所以我们就是明天、后天我都可以把它看成一个 test set， 我要来测试用的。但今天之前呢，就是所有这些 historical data 都是你的 training set。那 training set 你要怎么使用呢？你就可以把它切成 training 跟 validation， 然后在里面找出一个 model 出来，然后这个 test set 就明天你就先预测。那你实际上你不知道结果啊，你到明天就会知道结果了。那 test set 就会跟你讲说你这 model 的 performance 有多好。哦，所以这也是另外一个 usage 的 scenario。所以呢，我们的 validation set 呢，通常就用来做 model 的 selection， 哦，来选出来哪个 model 比较好，背上这个 evaluation 的结果。那通常呢，这个你 performance 在 validation set 上面测呢，因为你就是用 training set 建一个 model， 用 validation set 去测那个 model， 所以它这个 validation set 得出来结果呢，应该会很接近你的 test set。所以我们通常 validation set 在那边调来调去，最后调一个最小的值，那是期望说 validation set 得到的结果呢，会跟 test set 很接近哦。但最终你还是要用 test set 去测试它一遍哦。但是如果说你的 data set 很小，你根本很难这样切哦。所以呢，这时候呢，你就可以用 cross validation 来做这件事情。cross validation 来做这个事情呢，就是把 training 和 validation 呢，这个东西呢，可以它的角色呢一直 rotate， 一直变来变去。哦，比如说我 training 加上 validation 总共有100笔，我可以把它切10份，每一次抓其中的1份来当做 validation， 那其他的9份来当做 training， 但这样我可以 rotate 做10遍，那这样的话就可以得到一个比较稳定的结果。那有时候你这样做完以后，其实你有时候也没有更多的 test data 了。那你这时候呢，假设你的 validation 结果和 test data 很接近，那你可以就是 estimate the classified performance 哦，根据 cross validation 结果，你就可以知道说辨识率大概有多好。这时候就没有在做 test data。那这个都是简化的做法，一旦简化以后，其实有时候会有点 risky， 要特别小心。
好，我们这边再看几种简化的做法哦。一种简化的做法呢，我就把它切 training 跟 test 一刀切开来。那 training 我就做 model construction，test 我就做 model evaluation 哦。那这种方式呢，其实就有时候有可能会 overfitting。另外一个要注意的地方哦，注意这边要 disjoint， 要完全切开来。很多人在做各式各样分类器的效能评估的时候，会忘了这件事情。你会想，这不是很简单吗？但是有时候就真的会不小心把 test set 用到 training set 里面来。我后面还会举几个范例，你就知道说什么情况下容易弄错。尤其是当你的 training set 里面有 missing value 的时候，空值、缺漏值在里面，你要把它补齐的时候，就很容易发生这种事情。好，那这个是另外一种方式，我就 training 训练出一个 model，test 直接测试，那这时候你也不太能够选 model 的 complexity。那第二种方式呢是，我把它拉进来，我没有 test set， 但是我有 training 跟 validation，那我 training 出来后，再用 validation 去测试它，那我可能再利用 validation 这边呢，调整一下，找到一个 model 的最好的 complexity 多少。但这样也是有点危险也是有可能导致 overfitting，所以这边是没有 test set 来做最后的 model evaluation， 我们就直接拿 validation 结果来当做最后 model performance， 那这样也有点危险，要小心那最后讲到我们前面讲的 cross validation， 我就把 training 和 validation 全部抓进来，然后也是在里面做 rotate， 我刚刚讲说切成10份。1份当做 validation， 9份当 training， 那这时候就是用这种方法叫 cross validation 方式，把 validation set 的 performance 算出来。那如果你有 rotate 的好处呢，是比较不会造成你的不同的 data set partition 造成不同的结果你切得越细碎，然后 rotate 再跑，那出来的结果就会越来越稳定。所以这个就会得到一个比较 robust 的 estimate。好，那前面讲了很多标准的方法，也有很多简化的方法。那接着我们来看，怎么样进行这种cross validation。那这边列出5种方法，其实是都还蛮类似的。那但是我们最终的目的呢，是要找到一个 just right 的 model， 就是它的 complexity 不会太高，也不会太低，然后花的计算时间也不会太久。那这边列出了5种方法，我就很快的讲一遍其实最常用到的其实就是后面这3种。那第二种也常用到，第一种实际上是不能用，因为它会导致错误的结果，但是以前人也常常就直接这样来使用。一种叫 inside test。就是你给你一份资料，你就直接建一个模型，然后建一个模型以后，你就直接拿原来资料丢进模型里面测试，所以这叫 inside test， 因为你已经看到所有资料，用这资料来建模，那用同样的资料来进行测试，所以这个不是一个好结果那我们通常讲这样得出来的 recognition rate 或叫 inside test recognition rate 或叫 resubstitution， 因为你用同样资料来建模，同样资料丢进去测它的辨识率。所以这不是一个好的方式那这边当然有一些数学的公式，在这里我就不仔细讲。好，你这样做，你能得到什么东西它不是完全没有用处先讲它的特性，就 too optimistic， 你知道效果一定会很好，这不用讲。但这个效果好，并不见得是真正的好那比如说，你如果用我们前面讲 K nearest neighbor classifier， 如果你用 one nearest neighbor classifier， 永远得到辨识率是100%，因为它每次找最近邻居就会找到它自己，那它辨识率就是100%那但是呢，你可以 can be used as the upper bound， 这一点比较重要，就是你拿同样资料进去测试，同样资料建模，同样资料测试，那你比如说你得到辨识率是95%，你就知道说这就是你的 upper bound， 你不可能比这个得到太高的辨识率，因为你已经被卡在上限在这里。但是如果得到这种 inside test， 就得到的 inside test 已经 recognition rate 已经蛮低的话，表示说你的 data set 有问题
你的 feature 根本是烂的，没办法用来辨识，哦，或者是说你这个 model construction 根本就 construct 不好，哦，比如说你在 neural net training 的时候没有 train 好，参数没有调好，哦，等等，或者是说你在做 k-means clustering 的时候，它没有收敛到一个好的值，哦，所以就表示前面就已经出问题了。虽然这个 inside test 它本身得出来的值，是都会过于高估，但如果它已经很低了，就表示前面就已经发生问题了。你要知道前面发生什么问题，你要去检讨一下。所以这是 inside test 可以帮你带来的一个 debugging 的效果。然后再过来是 one side whole out test， 这个也常碰到，尤其在哪里碰到呢？在 DNN 的时候会碰到，因为 DNN 光训练就会很花时间。那你可以用，等于说切成两部分，一个是 training set， 你去造一个 model 出来，那 validation set 你去测看看这个 performance 怎么样，所以就把资料立刻切成两块，一个是 training， 切开来是做 training， 那这边做 validation 或者做 test， 就一拍两散做完，然后就你可以直接训练完直接做测试，你也可以把它这边当成 validation。然后来挑一些模型，挑完以后，然后就结束了，这样也可以。但是在类神经网络里面常常会碰到就是这个样子，有一个 training， 有一个 test， 然后跑到最后，然后当着 test 的 accuracy 最高的时候，你就把它停下来，所以这个叫 one side whole test。那一样，它会不同的 data partition， 怎么样把资料切成 training 跟 test， 不同 data partition 它会得到不一样的结果。但这样的方法通常来讲，就是在 design time 的时候，它训练就要花很多时间，就是你根本就不可能再做其他事情。比如说我们的类神经网络，比如说我们用类神经网络来测试，我们实验室做了一个系统，可以把 MP3 里面的人声和歌声把它拆开来。因为发觉要做这个系统呢，我把歌全部丢进去做训练呢，要7天7夜才能训练得完。训练完之后，你已经没有力气再做其他事情，这样能做的事就把另外一个 test set 丢进去，看效果怎么样，就结束了。因为前面就要花掉7天7夜，所以这个 one side whole out test 呢，常常就被用到这种 DNN 类神经网那边常常会用到这种方式。好，那同样的，你就可以把资料切成两部分，比如说一个资料你切成两部分，一部分 A 和 B。A 先当 training， 然后 B 当 test， 这是一个 case， 然后再把它颠倒过来 ，A 当 test，B 当 training， 再把它 rotate 翻一遍，所以才叫 two side whole out test。那数学长得是这个样子，就一边当 training 一边当 test， 然后再把它翻转一遍，你一样可以评估它的效果。那如果用这个方块图把它画出来，你把它分成 dataset A 跟 B， 然后 A 建出一个模型出来，先用 A 有没有 dataset A 砍出来一个 model A， 然后把 B 测看效果怎么样，然后这样 dataset B 砍出来一个模型 B， 有没有？这 dataset B 算出一个模型 B 出来，再把 A 丢进去，然后再把两边得到的结果做一个加权平均，最后得到你的 outside test 的结果。那事实上这就叫做 two-fold cross validation， 切两份，切开后分别担任不同的角色。那当然，你两边都各做一遍，你就用到 dataset 就会用的比较完整一点。但是因为你只切两份所以你怎么切还会影响到最后的结果。那这个也是一样，等于是多做两遍，所以也是一样，只是说对于需要大量训练来产生模型的方法，它可以用，因为只切两份。原先7天7夜，我现在这样一切一分开就变成14天14夜，那感觉上你只要机器不断电，你还可以做得出来。那接着我们往下就越来越复杂，我可以切 N-fold， 我可以100笔资料里面，我可以把它分别分成10笔，分成10份，
那这时候 m 就等于10，哦，那每一份就有10笔资料，那每一笔资料每一份就遮掉1笔，然后另外用9份去做训练，那被资料这一份再丢进去做测试，好，可以这样 rotate 的做10遍，然后再做一个平均，把它加权平均出来，所以你一样可以算出来它的 inside 的 accuracy 和 outside 的 accuracy，哦，我这边写 RR 都是 recognition rate， 但是要记住一点哦，这边 recognition rate 只是其中一种方式，你可以把它改成 AURC 或是 AUPRC 或是 F major 都可以。那这边这个就是它的概念哦，你切成，比如说切成 n 份哦，第 k 份把它遮掉，哦，遮掉不丢进去训练，有没有？这 model constraint 1、2、3跳掉 k 到第 m 个，全部丢进来训练。那我用被遮掉这一部分丢进来 evaluate 它的 model 效果怎么样？那最后把它再也是这样做一个加权平均，把最后的平均的辨识率算出来。那 M4 当然是它的好处呢。当 m 等于2的时候，这是前面我讲 two-sided whole test。m 等于 n 的时候，就会下面所讲的 leave one out test。哦 ，n 就是资料的笔数。如果资料有1000笔，我可以把它切成1000份啊，就每一份里面只有1笔资料而已啊。那但是你不管怎么切，你要注意要做 stratify M4 的 cross validation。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你在切个数的时候呢，每一个 fold 里面每一个 class 的比例要尽量接近于原来资料 class 的比例。哦，这是什么意思呢？我举个例子来讲啊，假如class 1和 class 2，class 1有9笔资料，1、2、3、4、5、6、7、8、9，class 2有6笔资料。1、2、3、4、5、6，你可以明显看出来，这个是9比6的关系。所以你要切 fold 的时候，你最好是这样切哦，切这个，第一个 fold， 这是 fold 1， 然后这是第二个 fold， fold 2， 然后这边是第三个 fold， fold 3。所以你发觉在每一个 fold 里面，各个资料类别个数的比例会跟原来 class 1、class 2的比例要越接近越好，所以这就叫做 stratify M4 的 cross validation。好，这是一个基本概念哦。如果你不这样切，有时候万一你切到一个 fold， 你根本 class 2里面很少，甚至没有，那你就做 evaluation 的时候就会比较不稳定。好，最后再过来是 leave one out，m 等于 n，n 就等于资料的笔数。哦，我切 m fold， 假如 n 等于1000的话，我就把它切1000份下来。哦，那每一份的资料就等于只有1笔资料而已，所以它的图形就会变成这个样子。哦，也是一样，这第一笔资料、第二笔资料到第 n 笔资料，我把第 k 笔资料先把它遮起来，那其他所有资料有没有全部都送进来？除了 dk 笔以外，其他资料都送进来，建出一个模型出来，然后再把 dk 笔资料丢进去 evaluate 做 model 的 evaluation。那因为事实上这只有1笔啊，如果你算 accuracy 的话，这个 RRK 呢，通常不是0就是100%，100%就是它对的，0%就是它错的。哦，所以只有0和100，那最后也是要做一个加权平均，就得到最后 outside test 的 recognition rate。那么 leave one out cross validation 呢，这是最好的方式哦。就是它的好处呢，哦，这 quiz 也可能会考一下啊、哦。就是我把每一个资料都用到最精致啊，有没有？我可以知道这个资料就跟 data 的 partitioning 没有关系啊，因为每一笔资料都可能当成 test 资料去，或者当成 validation 资料去测试你的模型。那 drawback 呢，但是很慢 ，slow， 要算很久。因为你有1000笔资料，你就是要 construct 1000个 model， 你的 model 要做1000遍，那就会建出1000个 model 出来，哦，就会花掉很多时间。哦，那怎么样加速呢？这加速有各式各样的方法，你可以把1000笔资料做出一个比较全部1000笔资料都有的模型，然后每次要抽掉1笔的时候，你做一些 incremental update，
把其中一笔资料的效用从这个1000笔资料里面把它剔除掉。那这种情况，比如说对于 QC 和 NBC 来讲，你可以找出一个 global 的 mean 和 global variance， 那这时候抽掉一笔的 effect， 然后就会产生的 model， 然后再用这一笔来测试，这样就会快很多而不必说每一次都要重新建立一个新的 model。那最重要你会发觉说，好，那我做了这么多事情呢，我做了这么多 cross validation， 所以我到底要做什么事？你所谓的 cross validation 只是要测说这个模型的 performance 有多好，但是呢，我事实上就以我们 polynomial 的 fitting 来看的话，我们事实上有10个不同模型，order 从1到10啊，所以你每一个都测一遍，最后你有10个模型，那请问你最后要选哪个模型？你会开始觉得怎么有点模糊？其实你要找的是模型的 complexity， 你不是真的要找那个模型。所以最后呢，得到 order 等于1到10，你可能发现，order 3最好，你就利用 order 等于3，再重新建构一个模型出来，把所有的 training set 全部灌进去，建立一个模型出来，那这个模型就是最后的结果。所以你注意，你要找的是模型的复杂度模型的 complexity， 而不是找模型本身。那你要建这么多模型，只是要一直测它的 performance。所以最后有没有这 use the selecting model 你 model 的selecting model structure order 等于3 order 等于4等等，假如 order 等于3最好，那你把整个 data set training 加 validation 丢进去里面，就得到最后的 model， 然后再拿 test set 去测这最后的 model 有多好。那 cross validation 用法当然很多了，我们前面讲过 feature selection， 你要怎么选 feature， 就会用到 cross validation。然后最重要还是这个 model complexity 的 determination。比如说 polynomial fitting， 你要决定它的 order， 你的k-means clustering， 你要决定这个利用k nearest neighbor 的时候，你要做分类的时候，你可以用 k-means clustering 去决定它要选几个 prototype 出来。那到底要选几个呢？ prototype 越多，表示 model 复杂度越高。那也是一样，你可以用 cross validation 方式去找出最好的number of prototypes。那其实还有很多像meta parameter tuning performance comparison， 还有现在很流行叫 auto ML。你很多参数你要让它自动决定，那自动决定你就要知道说，它的效果到底有多好，所以这边都会用到这种 cross validation 来决定 model 的 performance。看这个范例这个范例就让你知道说什么情况下其实是错掉的、坏掉的，根本就没办法再继续做下去了你看像这个范例是正常的，我们先看正常，再看错误的范例。在这范例里面呢，我有13个 feature，在这个 wine dataset 里面，这个以前讲过就是从意大利3个地区产生的各式各样的葡萄酒，你去量测葡萄酒里面的酸碱度透光度pH 值等等，就可以决定说它到底产自这3个地方的其中哪一个地方。那我用哪一 base classify， 那 sequential forward selection 做 feature selection 方法，那也现在用 leave one out cross validation， 最后得出来变数据可以到 97.75%， 然后放在这个地方，有没有？那这时候他到底选了几个 feature 呢？这边密码写在这里可能只选了4、5个 feature 吧，就可以达到 97.75%， 所以这就 feature selection 能达到的效果。那另外一个方式，这个资料呢是美国的人口你可以发觉这个 X 轴呢是年份这边是1800年、1850、1900、1950到西元2000年，它美国人口的成长数呢是慢慢这样往上爬那如果问你说，那好我要造出一条曲线来预测在2010年到底有多少人，那你要怎么把这个曲线造出来？你要选的 order 是多少？像这种范例呢，你是可以用人看的，因为人一看就知道说，这 order 应该等于2吧，或者也可能等于3对不对？但是呢，这是刚好是一个简单的范例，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那如果真的要用一套比较客观的数学方式来推导它，就是我们要用
这种 leave one out cross validation 的方式来跑它哦，就每一次遮掉一笔资料，然后当 order 慢慢在变的时候，看它的效果有多好哦。所以你可以看到在这边代表它的 order of polynomial 哦，所以往这边越往这边走，表示 model 的复杂度越来越高哦。然后这边分别有，这是 training 的 RMSE。training 的 RMSE， 然后这是 validation 的 RMSE。那你发觉 training 随着 model 越来越复杂，有没有？它是一路往下掉，但对 validation 来讲，它是降低了以后又往上爬高，所以这边你就可以看出来，它已经开始爬高，所以最好的 order 在这里这一点 ，order 等于2可以达到最好的效果。所以利用这样子很客观的方式，我就知道说，哦 ，order 等于2，对这个 dataset 是刚刚好 ，just right。这就是我们为什么要做 cross validation 的原因。那刚刚讲过，就是在算 leave one out cross validation 的时候呢，有时候很慢，所以 common scenario 你怎么加快呢？你可以造出一个 common model for all dataset， 把所有 data 全部拉进来。那接着呢，我要每一次把一笔的资料把它抽掉，remove the effect of an I/O pair， 把一笔资料把它的 effect 把它抽掉，然后再拿这笔资料呢进行测试，那这样重复，比如说 n 次，因为这样要 remove 一笔资料的 effect 会比较简单一点，会比重新要造出一个 model 要简单一点，那这样就可以达到加速的效果。那对于这几类分类器呢，都可以利用上述的方式来达到加速的效果。好，这是最后一页投影片。就算你用了 CV cross validation， 有时候还是会 overfitting。什么情况下 dataset 很小，feature dimension 很高，这些都很容易造成 overfitting。那其实整个建模的过程中最怕的就是 overfitting。你永远可以造出一个模型很厉害，丢进去辨识率100%，但这不是你要的。那你怎么样很适度把模型复杂度压低，压到一个刚好是你能符合真正资料的需求？那这个全部都是靠 cross validation。但是你 cross validation 你要是乱做一通，有时候也会 overfitting。所以这边特别跟你讲说，你不要把这个 validation 的 accuracy， 你想要把它拉得很高，这是没有意思，不能达到它真实的效果。因为你时时刻在想要 validation accuracy 怎么拉高，你可以把譬如说一个类神经网络，你可以把 hidden layer 加很多层啊，你可以把它的 node 有时候变大，有时候变小，你可以变很多 meta parameter 去那边改来改去，进来进去。但这就发生一个情况 ，you are running the risk， 会出现什么危机呢？变成 indirectly training on the left out data， 就变成 indirectly training on the validation data。所以你在对资料千锤百炼，让 validation 变很高，其实有时候是达到反效果，这就是要千万特别注意的地方。你可以试看看你用一个 feature selection， 在一个 random dataset 里面去跑一遍看看，你会发觉最后random dataset，random 的意思就是说你猜正了猜反了各是一半嘛，你乱猜就是50%的辨识率嘛。但因为它 dataset 是 random 嘛，它没有理由的所以你再怎么说应该有50%啊。但你真的拿这 dataset 去做 feature selection， 它有时候辨识率会到达70%，会到达80%，所以那根本完全是骗人的。我下次应该把这个例子提出来讲，有时间放让各位看一下会比较清楚一点。